要是问起当今世界最火的军舰，莫过于美国海军黄蜂级的6号舰好人理查德号。这艘从7月12日晚上就开始燃烧的军舰已经占据了各大媒体的头条。就其历史渊源来说，2栖攻击舰起源于美国，目前已发展到了第4代，分别是硫磺岛级、塔拉瓦级、黄蜂级以及服役不久的美国级。美军基于经验及需求，先后提出了垂直包围、均衡装载和超视距登陆等作战理论。20世纪80年代，随着新型气垫登陆舰和 AV-8B 等新型装备的研发，促进了3代2栖攻击舰黄蜂级的研制。这一时期，美国提出了超视距登陆作战理论，其核心是在敌方发现乙方作战意图前，利用直升机、短距起降战机及高速气垫登陆舰在敌岸视距外立体快速登陆，黄蜂级遂应运而生。截止到目前为止，好人理查德号已经烧了4天了，且舰体已经被烧穿。那么，好人理查德号为什么烧了这么久？这和军舰的结构有关。军用舰船结构紧凑，空间狭小，火舱室热量不易散发，温度升高很快。舱室多为钢结构，钢材虽然不易着火，但钢结构的耐火性能差。在500摄氏度时，钢材强度将降低1半，至900度时，钢材受热变形已经起不到支撑作用，上层建筑会倒塌，甚至使船壳变形、漏水沉没。舰船通风性能较差，浓烟不易排走，导致火情难明。在社交媒体上曝光的照片显示，好人理查德号的船身明显向左舷倾斜。在当地时间7月18号上午，这艘2栖攻击舰的前部仍冒着白烟，不过与之前相比已经少了很多。在社交媒体上还出现了不少好人理查德号舱内过火后的画面，可以看到船舱内部一片狼藉，顶部的大量管线设备掉落，一些结构因高温出现形变。这次的火灾将会在不同层面产生冲击，对于美国海军来说，好人理查德号被烧将导致其2个不愿意看到的结果。第一个结果是 F-35B 的部署能力遭到削弱。美国海军打算在印太、中东等重点地区不间断地部署 F-35B， 为达到这一目标，美海军需要在任何时间保持1艘2栖攻击舰在前沿部署，1艘在紧急情况下随时出动，1艘在维护修理中，以及1艘在进行部署前的检查。而好人理查德号被烧显然打乱了这个计划。第二个结果是，美国海军的闪电航母战术因此面临障碍。美国海军近几年都在验证和评估闪电航母概念，让传统的2栖攻击舰充当航母使用，而 F-315的不断成熟为2栖攻击舰代替航母成为可能。如果说疫情导致西太平洋地区出现航母真空，是美国的制海权开始发生动摇，那么造船业事故频出，导致海军力量得不到应有的支援与保障，最后使霸权地位受到削弱，也是美国不愿意见到的。